诸位同学，请接着看研习报告里面的信愿持名啊这一段。我们讲到持名时心如佛，愿如佛，解如佛，行如佛，这一念相应一念佛，念念相应念念佛。前面跟诸位说过啊，我们的心本来是佛心啊，遗憾的呢是我们自己迷失了，啊，这才沦落到凡夫，啊，沦落在六道。急而不能够处理，在这个里头越迷越深，越陷越苦，如果我们在这一生当中没有闻到佛法，怎么会晓得这桩事啊？不知道这个事实真相，怎么可能回头啊？这是我们一生当中啊最大的幸运呢，无比殊胜的缘分，能闻到佛法，能闻到大乘，啊，能闻到净土法门，这个不是一桩容易事啊。